嗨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西瓜视频创作人李永乐老师。我的新书《李永乐老师给孩子讲物理》已经出版上市了，我还为这套书制作了配套的视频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我们在生活中看到的所有物体都有能量，我们所利用到的能量大部分都是太阳给我们的。太阳用光的形式把能量给了植物，植物被动物吃掉了，植物的能量就给了动物，动物和植物死后被埋在地下，许多年以后就变成了煤，煤被送到发电厂，又给我们提供了电能。人们还发现，不只是太阳发光，所有的物体都在发光，都在放出能量。温度越低，发出的光越微弱，温度越高，发出的光越强烈。因此啊，就算在漆黑的夜里，我们用特殊的红外线眼镜也能看到正在发出微弱的光的物体。科学家们想通过一些方法解释所有的物体的发光现象，但是他们一开始都失败了。直到有一天，科学家普朗克说，如果假设能量是一份一份的，就可以解释物体发光的现象了。能量就像楼梯，每一个台阶都是一份最小的能量，叫做一个量子。普朗克还算出了普朗克常数 h， 量子的能量与这个常数有关系。不过啊，最开始科学家们不相信普朗克，就连普朗克自己也动摇了。后来年轻的物理学家爱因斯坦发现了光子，光子就是一种量子。爱因斯坦证明了普朗克是对的，他和普朗克都获得了世界上最重要的科学奖——诺贝尔奖。法国有一个公爵世家，叫做德布罗意家族。第七代德布罗意公爵对神奇的量子力学着迷了，他经过研究发现，世界上所有的物体都像光一样，既是粒子又是波，这叫做物质的波粒二象性。可是我们从来没有见过苹果像波一样飘来飘去呀。德布罗意说，如果物体的质量大，它的波动就很微弱，我们就感觉不到，苹果就是这样。可是在微观世界里的粒子，比如电子，它的质量很小很小，就能表现出很强的波动性。电子绕原子核运动的时候，其实是在原子核外形成了电子的波。如果我们让一个电子打在屏幕上，就会形成一个亮点，这说明电子是粒子。但是啊，如果我们让许许多多电子通过两条缝打在荧光屏上，就会形成斑马线，这说明电子像波一样发生了干涉。丹麦物理学家波尔说，电子究竟表现成粒子还是表现成波，取决于我们如何去探测它。那么电子的波到底表示什么呢？德国科学家波恩说，电子的波表示电子出现的概率，概率就是可能性。有些地方电子的波很强，电子就很有可能在这些地方出现；有些地方电子的波很弱，电子就不可能在这些地方出现。在我们观察之前，没有人知道电子究竟在哪。波恩的学生海森堡接着说，没错，与我们生活的世界不同，量子世界里位置和速度都是不确定的。比如一个电子，如果我们要找到电子的位置，就不能知道电子的速度。如果我们想测量出电子的速度，就不能确定电子在哪里，这叫做不确定性原理。时间和能量也有不确定性，在很短的时间里，能量可以突然变大，也可以凭空消失，这叫做量子涨落。就好像看似平静的海面上也会有起起伏伏的波浪一样。科学家们认为，宇宙原本什么都没有，突然之间一股强大的能量凭空出现了，
于是就有了宇宙大爆炸，这就是世界的开始。波尔、波恩和海森堡三位科学家形成了一套量子理论，他们组成了一个学派——哥本哈根学派。哥本哈根是丹麦的首都，波尔曾经在这里的大学工作过。他们说，量子世界与我们生活的世界不一样。在宏观世界中，一个小球要么是红色的，要么是绿色的。可是在量子的世界里，这个球可能既是红色的，也是绿色的，这叫做叠加态。当我们去观察这个量子球的时候，它就会一下子变成红色或者绿色，这叫做叠加态坍塌成本征态。而且在不同的时候观察，量子球变成的颜色还不一样，真是太神奇了。可是啊，许多科学家反对哥本哈根学派的看法，比如奥地利物理学家薛定谔愤怒地说，我把一只猫放在盒子里，盒子里有一套量子装置，还有一瓶毒药，如果量子球是红色的，毒药就放出来把猫毒死，如果量子球是绿色的，毒药就没有放出来，猫就活着。这就是薛定谔的猫。按照叠加态的说法，如果我们不打开盒子去看，那么量子球就处于红色和绿色的叠加态，于是猫就既是死的又是活的。只有打开盒子的一瞬间，猫才能从这种又活又死的状态变成活着的或者死去的猫，多么荒唐啊！爱因斯坦也说，上帝是不掷骰子的，用可能性解释量子力学肯定是错的。爱因斯坦也设计了一个思想实验，有两个量子球 A 和 B 纠缠在一起，它们的颜色一定相反，但是在没有观测的时候，我们不知道哪个球是红色的，哪个球是绿色的。把量子球 A 送到遥远的月球上，量子球 B 留在地面上，它们依然纠缠在一起。只有我们观察量子球 B， 发现 B 是红色的，那一瞬间就知道了千里之外的量子球 A 是绿色的，它们不再纠缠了。可是千里之外的 A 球怎么知道我们在观察 B 球呢？这叫做 EPR 佯谬。尽管有这么多人反对，量子力学诞生了100多年来，还是帮助人类造出了许多有用的东西，比如工业上用的激光，医院里用的核磁共振机，家里的电脑、手机都要用到量子力学的知识。量子力学还有许多许多的问题没有解决，亲爱的宝宝，也许你就是那个揭开谜团的人。喂，李永乐老师您好，您说用不同的方法观察电子，有时候是波，有时候是粒子，我还是不能明白。我给你看一幅图，你觉得这幅图是一个小姐姐还是一个老奶奶呢？这幅画好神奇啊，我看到的是小姐姐，可是爸爸却看到一个老奶奶。是的，不同的人看到的画可能不一样，量子世界里的物体都好像这幅画一样，有时候表现成波，有时候表现成粒子。你刚才还讲到了薛定谔的猫，一个盒子里装着一只既死又活的猫，我们为什么不给盒子安装一个玻璃窗，这样不用打开盒子就能清楚地知道猫是活的还是死的了？那是因为无论是打开盒子还是通过透明的玻璃观察，在量子力学里都叫做观测，只有我们不对量子球观测时，它才既是红色又是绿色。我们如果对量子球进行观测，它就会立刻变成红色或者绿色，而且不再改变了，这叫做观察者效应。所以说，就算我们给盒子安上玻璃窗，也没有办法观察到叠加态的猫。哦，但是我想到这只猫一半活一半死，心里就好难过呀。100多年来，许多科学家想了各种方法去拯救薛定谔的猫，比如有科学家提出了平行世界假说，意思是说，当我们把这只猫关进盒子里的时候，世界就分裂成了两个，一个世界里猫是活的，
另外一个世界里，猫是死的，只是我们不知道我们处在哪个世界，除非我们打开盒子。所以呀，猫没有纠缠在一起，而是整个世界分裂了。啊，更可怕了，我们还是谈点别的吧。您说人们用量子力学发明了激光，激光是什么呢？激光啊，全称叫做受激辐射增强光，它是一种能量非常高、方向性非常好的光。激光的作用可大了，比如我们平常用的光盘就是用激光读取数据的，家里的光纤也是利用激光进行通讯的。激光能量很高，还可以用来切割金属或者用作手术刀。我知道，我看过电影《星球大战》，里面的战士用激光剑做武器。我去睡觉了，也许我会梦见神奇的量子世界。晚安，做一个叠加态的梦吧。